同学们好，欢迎来到汉语微课堂。上节课我们学了不管、都。我们可以说不管还是都。不管不没都。不管多多么都。我们先来复习一下。他是交警。晴天时在外边工作，雪天时也在外边工作。用不管都可以说，不管晴天还是雪天，他都在外边工作。还可以说，不管天气好不好，他都在外边工作。天气很冷很冷，他还在外边工作。可以说，不管天气多冷，他都在外边工作。不管都表示在任何情况下，结果都不变。交警不管晴天还是雪天，不管天气好不好，不管天气多冷，都在外边工作。我们还可以这样说，不管天气怎么样，他都在外边工作。不管的后边可以加疑问代词怎么样，还可以加什么、什么时候、怎么、谁、哪儿、哪、多少。这是我们今天要学习的内容。大家看，现在人们去商场、去车站、去公司、去学校都要戴口罩。用不管加疑问代词可以怎么说呢？不管去哪儿都要戴口罩。我们什么时候可以去这个商店买东西呢？对，不管什么时候都可以去那儿买东西。下面我们来认识两个朋友，凯文和安娜。凯文是安娜的男朋友，大家都说凯文是个暖男。你知道暖男的意思吗？请看。安娜在买衣服，我们听。我穿哪件好看？不管你穿哪件都很好看。凯文说什么？不管你穿哪件都很好看。安娜饿了，凯文怎么做呢？我们看。你想吃什么？我给你做。我想吃鱼。没问题。还想吃牛肉。好。还有。好，我都给你做。安娜想吃的东西，凯文都给她做。用不管都可以说，不管安娜想吃什么，凯文都给他做。凯文和安娜吵架了，你猜谁先道歉呢？对，是凯文。不管是谁的错，凯文都会先道歉。现在大家知道为什么说凯文是暖男了吗？因为不管什么时候，他都让安娜觉得温暖。不管都表示在任何情况下，结果都不变。今天我们学习了不管加疑问代词，什么、什么时候、怎么、怎么样、谁、哪儿、哪、多少。同学们学会了吗？下面我们来练习一下。安娜最近在学钢琴，可是她遇到了
很多困难，比如曲子很难，手指很疼，你觉得他会放弃吗？请听。不管遇到什么困难，我都不会放弃。安娜说，不管遇到什么困难，我都不会放弃。如果他弹错很多次，他会放弃吗？不管弹错多少次，我都不会放弃。安娜说，不管弹错多少次，我都不会放弃。很多人说他弹得不好听，不适合弹钢琴，他会放弃吗？不管别人怎么说，我都不会放弃。安娜说，不管别人怎么说，我都不会放弃。同学们学汉语时，遇到困难会放弃吗？老师希望同学们，不管遇到什么困难，都不会放弃。下面是凯文和安娜在抖音上发的视频，我们看看他们去哪儿了。大家看，这是泰山。不管什么季节，泰山风景都很美。这是青岛，在青岛，不管什么时候都可以喝到新鲜的啤酒。这是济南，济南有72名泉，不管到哪儿都可以喝到甜甜的泉水。在山东，很多城市都有高铁，不管去哪儿都很方便，不管走到哪儿，人们都很热情。他们在视频中介绍了哪些地方？我们一起说一下。这是泰山，不管什么季节，泰山风景都很美。在青岛，不管什么时候都可以喝到新鲜的啤酒。在济南，不管到哪儿都可以喝到甜甜的泉水。在山东，很多城市都有高铁，不管去哪儿都很方便，不管走到哪儿，人们都很热情。不管都表示在任何情况下结果都不变，我们可以说不管还是都，不管不没都，不管多多么都。今天我们还学了不管加疑问代词都，同学们学会了吗？今天的作业是用不管加疑问代词都介绍一个地方或者一个人，写下来发到云平台。好，这节课就上到这里，同学们再见。